国军今仔日伫屏东进行连续2天的过年期间加强战备，由空军第6混合联队大型操演，出动主力军机 E2K 预警机、P-34反舰机、C-130运输机。现场的演练 P-34反舰机安飞弹，反制中共军舰扰乱台湾。空军表示，讲继续准备恢复能量，展现捍卫领空的决心。 那意图目前的话是保持100尺的低空冲场。飞行管道刚100英尺科研加速技术，E2K 预警机低空冲场，模拟低空反潜的一个任务的操作。P-34反舰机嘛对后演练低空冲场，国军展开小连续2天春节加强战备，30由空军第6混合联队拍头阵，派主力军机 E2K 预警机、P-34反舰机、C-130运输机。 拢总3型5台执行大枪行路、低空定飞、低空慢飞、速地定飞这些科目，这拢是飞官逐天操练的基本功夫。运用战术动作，让尽量在减少在高空的时间，运用大速度高度的情况，然后均速俯冲来做一个战术落地。班员摇晃弹体。 地面人员为 P-34反舰机建立装挂小鱼飞弹，这粒近距离空对地飞弹会当攻击水面舰地面堡垒，也会当挂鱼雷鱼车飞弹，和 P-34具备海上巡逻侦搜，也加对陆对艦攻击的能力。中共军舰一直扰台 ，P-34担负反舰重大责任。我们会透过空作部的一个直管，那受令来执行相关西南空域的一个训练以及相关应对的一个行为。C-130运输机会当投入外里岛运补，相反后送。去年杜苏芮风台침台 C-130载运台电抢修车到金门进行复定甲抢修，不过已经服役30年，机能老旧，需要性能提升。在空军的话，能够出 ADID 的机种，130是之一的机种啊。那因为我们的目前的电子仪表还没有1化，那我们希望能够做电子仪表还有各个装备的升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